大家好，我是凯夫。那我们这部影片呢，来谈一下2026年下半年这个到底外骨骼市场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新品，然后目前整个市场状况是怎么样。好，那自从上一次拍这类的业界的新闻新品的影片，到现在已经大概也3个月了。那这一次来跟各位做一下整体好的一个复盘。好，那首先我觉得最近我们遇到最多的状况是这样子，就是很多的使用者来，他是希望借由外骨骼看能不能走得好一点，但是实际上他的问题是膝盖痛。那膝盖痛的原因很多啦，所以想要借由目前的这些外骨骼来看有没有帮助。坦白说，目前我们在卖的这个 HyperShield 也好，或者是 Victrix 这两个品牌也好，或者是其他髋关节的外骨骼来说，它的功能是帮你把股四头肌这边抬起来，它是去做一个抬的动作，但是它对于你膝盖并没有直接的帮助。所以说这一点先跟各位说明一下。如果你的抬腿没有问题因为我们很多客人他抬腿这边这个髋关节也好，这个大腿这边肌肉也好，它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它就是单纯因为膝盖痛或者是膝盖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导致它走路或者是爬山的时候会不顺。那这样的问题其实应该会是膝关节的外骨骼才能更好的去解决。那你说髋关节外骨骼有没有帮助？那经过我们给那么多膝盖有问题的这个朋友试穿了以后，然后有一半的人吧说没有帮助，就算有帮助，可能帮助也不是很大啦。所以说这两个东西要区分开来。髋关节外骨骼目前主流就两种形式，一种就是像 HyperShield 这样子，把马达坐在两边的然后两边施力去抬你的大腿的。那还有一种就像 Victrix 肯沁这种形式，把马达坐在正中间腰这个前方然后去这样拉你的大腿，但是它都是拉大腿的。膝关节外骨骼我们已经定了大概2-3款不同的品牌的产品，那目前是都没到。但是膝关节外骨骼很明显，它安装的位置会是在你的大腿的前侧或后侧，以及你的小腿的后侧这边，然后它的马达的位置大部分都会在你的膝盖的右侧膝盖的这边。然后当你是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它会给你支撑然后当你要展开的时候呢，它会帮你撑开来。所以髋关节是辅助你做这个动作，膝关节是辅助你去做这个动作。所以两个它的效果是不一样的。这个就等我们收到膝关节的外骨骼的时候再来跟各位报告一下。所以说先讲一下，这是髋关节跟膝关节的功能的不一样。那我们来讲一下目前的髋关节外骨骼的选择有哪些好了。首先是 HyperShield。HyperShield 的话就是1代嘛，我们上一个影片有讲到，就是1代的 Go、Pro 跟 Ultra 目前都是正在贩售的。那但是就是5月20号就是前天公布的新一代这个2代的 HyperShield， 分别是这个 Pro S、Max S 跟 Ultra S， 大概是7月初的时候在台湾会有一个众筹透过这个嘖的平台交货的话，预计是7月下旬。想知道这个 HyperShield 新一代的产品以及目前的这个产品怎么选的看上一支影片就有了讲的是蛮详细的。这个是 HyperShield 的部分。那第二个就是我们代理的 Victrix 肯沁也就是新的拍6这款产品。本来是说这个月要寄样品给我，但是目前还没收到，那感觉是又 delay 了。那这个是肯沁的拍嘛拍跟拍 Plus 单电池跟双电池的这个东西一样，目前都是很正常的在贩售。那拍6的话，我上个月4月的时候去广交会也有看到实机了虽然说还不能动，那但是大致上的这个外观都已经做好了。总之拍6就是会有多一个模组化的设计，以及多一个镜头向下探照路面的一个镜头。模组化的设计就是可以让你更好的去穿脱去做携带。然后这个镜头的话呢，由于它照的是你前方大概1公尺左右的地形，所以理论上能够在你出脚之前它就能判断说前面是平路上坡还是下坡，然后给你不同的助力。如果对这个肯沁的拍6有兴趣的话，也可以看我之前广交会访问肯沁的业务的这个影片。
可以去看一下。派6这一款呢，原本的预计是5月20他们会发样品，但是由于现在 delay 了，所以我在想，原本他讲的这个6、7月会发布，然后可能8月会量产的这个时程可能也会往后一点，但是应该不论怎么样，都是在今年下半年会出来会量产的一个产品所以说，如果你现在不是非常的马上就要用到，马上就要买的话，你能够等到比如说8月甚至9月，甚至更久一点的话那或许肯缬的派6也是一个可以期待的髋关节产品主打就是模组化跟镜头。好，然后接下来是 Acentis。Acentis 这个品牌，其实在我们上一部影片的时候也介绍它之前也是在 Kickstarter 上面做众筹，然后它蛮有特色的一个部分就是它也是模组化但是它的模组化跟派6的这种好拆装的模组化是不一样的。Acentis 的模组化是我们也把样品买来了，那就趁现在跟各位介绍一下吧。这个是我们提前收到的 Acentis H 模组的一个产品。所谓的 H 模组 ，H 就是 hip HIP 髋部，它的模组化其实是髋关节模组跟膝关节模组是可以做切换的也就是说，如果我今天是髋关节需要动力的话，那我就可以挂上我的髋关节模组有没有？像这就是髋关节模组，这个是马达它装在你的骨盆的两侧一样去带你做抬腿的动作。但是如果我今天需要的是膝关节的模组，是需要做这个蹲下起立或者是长下坡这样子的动作的话呢，我就可以把这个拆掉髋关节的这个马达拆掉，但是腰带留着电池跟控制器也是沿用的，然后换成我膝关节的模组这个是 Acentis 这个品牌所提出的模组化。那这家推出的时候当然也是非常创新的啦，但是我一看我就觉得哇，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有一点可惜，就是说它只能在髋关节跟膝关节的辅助中2选1，而没办法做到说我同时带这个髋关节然后又带膝关节。目前 Acentis 这一款是还没有办法做到的，但是呢，由于那时候我们真的太缺膝关节的产品了所以说即使它是2选1去做交换，那我们也想要尝试看一下这个 Acentis 他们做的膝关节的产品到底体验如何。这个也是有一点 delay 啦原本是6月初左右膝关节的产品会出来但是也延到了，说大概也是要7月多。那我们也是可以期待Acentis 髋跟膝可以做交换的一个产品。如果你不提模组化可以做交换的话，它本身有什么特色？各位可以从外观上面看到，它这边是采用了这种链条式铰链式的一个设计。它的这个铰链设计上面就是可以给你挂很多不同的小工具，像这边它这边的预设是让你挂一个运动相机，这边也都是可以快拆的这样子可以拆开，可以换你想要的一个配件。那比如说这边呢有一个挂钩，有没有？这边有2个洞然后这个是磁吸加卡扣式的，可以卡在这边所以说它一开始目标的使用人群就是属于登山或者是救援或者是说做什么样的一个专业工作，在腰上面需要挂很多哩哩扣扣有的没的挂各种工具的使用者包含后面这边也还有一个，你看后面这个又是不同的，它这样子拿下来以后，它是一个魔术贴魔鬼毡工具可以插在这个洞里面一样是这样子把它扣上去并且呢它的马达非常的有力，这2颗马达给你的这种动力是非常强劲的，但是也带来相对它的重量也特别的重。Acentis 的这一款在我看来可能适用的人会比较少一点，毕竟如果你身体太孱弱的话，这样子的一个这种重量应该是 2.6 还是 2.8 公斤吧，穿在身上就已经不得了了，就已经很重了但是呢有一类人我觉得可能会特别喜欢 Acentis 的外骨骼，就是你真的是拿这个东西去做工作的，这些洞的设计快拆的设计确实可以挂蛮多工具，因为他们本身就要挂蛮多工具的，可能是这一类的使用者会更适合 Acentis或者是上山的工具很多的比如说搜救之类的特殊的这种使用功能会比较适合这一款但是如果只是一般人想要轻装上阵追求这个东西能够尽量的轻，然后也不需要那么强的力道的话，那可能Acentis 这一款就没那么适合。然后它的电池呢一样是在这边，一样是可拆换的
OK， 这样子就把它的电池给拆下来。好，控制器在这边，外观上非常的硬朗，好，非常的硬汉的一款外骨骼如果你有挂载很多东西的需求，或者是超强力道的需求并且又期待它能够做髋关节跟膝关节的交换的话，那或许Ascentis这一款也可以等。好，然后接下来是 Vasna 也是大概3月中吧，突然蹦出来的一个品牌。那时候一出来我就吓到了因为它出来的时候就号称自己是世界上首款4x4的外骨骼那什么叫做4x4呢？也就是它同时把髋关节跟膝关节同时做成了一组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当初看到这个 Ascentis 所提出的模组化里面脑海里面的想象就是同时应该要能够把髋关节跟膝关节同时穿上来这个东西也是很多上礼拜在台中展嘛，蛮多的用户就说他爬山的时候或走路的时候确实是需要这个抬腿的功能但是他膝盖又痛，所以说当他在下坡的时候呢，他又希望有膝关节的功能那有没有这么一个产品直接把髋关节跟膝关节做上去了？目前的答案就是 Vasna VASNAUT， 他们也是一个中国的团队，在中国深圳，它叫做这个易方创新。我大概也是在今年的1、2月，陆陆续续看到他们有成立 Facebook 的粉丝页，开始也小规模的一些公布，发布说自己产品的一个形态。但是当我3月真正看到他们做出来的这个产品的时候，还是蛮惊艳的，包含到他们的这个影片完完全全就是你想象中的那种髋关节加膝关节的外骨骼的产品。并且它的外观设计的也算是蛮好看的，所以说那时候我就很期待。当他们上个月 Kickstarter 上线了以后，我看到他们的这个价格真的是吓了一大跳。同时我也会觉得这个 Vasna 很有可能是目前所有在做不论是髋关节或者是在做膝关节的品牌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竞争对手因为它拿出来的价格跟它的重量，如果真的能像他在众筹的时候讲的这样的话，那太吓人了。他因为采用了全碳纤维的一个支架要注意到全碳纤维的这个支架在 Hypershield 里面是 Ultra 跟 Ultra S 是属于顶级规格，但是在 Vasna 这边呢，它就只有这么一个规格也就是它没有铝合金什么其他的版本，它就一个版本，那个版本就是全碳纤维的一个骨架，然后髋关节加膝关节重量才 3.7 公斤，可以想象那就等于是把原本的 Hypershield 重量1.8 公斤嘛，不含电池，直接乘以2所以说这个重量其实是真的是蛮诱人的。虽然说3.7 感觉好像有点重，但是你要想它同时给你的是髋跟膝的一个助力然后再加上它如果又是全碳纤维骨架，然后又有4颗马达，然后同时有2颗电池那这个价格肯定很高。那没想到在 Kickstarter 众筹上面的价格，我记得是$1000多吧不过那个不重要，因为那是早鸟价，它不可能永远按这个早鸟价去卖的实际上要看它的牌价，就是这个 MSRP， 我记得牌价好像才$2200多，天哪，那这个价格是太有杀伤力了。如果真的出来是这个价格，是这样子一组产品是$2200的话，那真的是很有杀伤力。那如果说$2200你就可以得到一个碳纤维的髋加膝的外骨骼我们先不论电池的数量是怎么样或者是它的这个最强的电机的动力是怎么样这样听起来好像是蛮划算的一个 deal 所以说我个人对 Vasna 这个品牌是抱有这个高度期待。那当然我们也是在第一时间就在他们的 Kickstarter 上面买了一台，就我知道我们目前应该是排名第9，虽然我在第一瞬间就买了，但是还是第9个所以说这个东西这个品牌的这个热烈程度可想一斑那目前的话呢，他们预计是7月9号 Kickstarter 的众筹的人会发货这个其实非常快我都怀疑会不会 delay， 我个人觉得应该是会 delay 个1-2个月啦。我预计可能要到9月甚至快到10月才拿得到，但是如果他们真的信守承诺7月9号就开始发货，那到台湾的话可能7月中或者是7月下旬我们会很兴奋的去测试一下 Vasna 的髋加膝的外骨骼的产品。并且这个 Vasna 为什么我把它归在这个髋关节这边呢？因为它也做到了一点，就是它有一个组合叫做 Combo这个 Combo 的组合的话，就是
它的膝关节是可以拆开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在不用膝关节的时候把膝关节拆开，单独穿它的髋关节。这个东西是不是就跟 Ascentis 的就有点像？但是 Ascentis 的是髋跟膝你只能任选一。好，那 Vasana 的模组化是你可以髋跟膝一起穿，但是你也可以把膝拆掉，只穿髋关节这款产品。那我们也很期待，也在积极的争取代理。OK， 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呢？就是在4月广交会的时候，我们还去了成天科技嘛。成天科技位于中国大陆杭州，之前是做医疗及外骨骼的公司。好，那如果想要了解他们的公司的背景，或者是他们的新款的这个成天 GoGo 的这个产品的话，也可以看我们之前的影片。我记得那部影片，我跟那个 PM 胡鑫先生对谈的确实蛮久的，我能够感受出来他们对于这个外骨骼产业的这个热情并且呢，他们的这个产品研发团队之前是在做医疗及外骨骼的。我相信当他们这同一批团队的人员来做消费级的外骨骼，可能会想到一些其他公司可能没有想到或者是没有关注的点，我也觉得是很不错的。但是呢，从广交会回来了以后，我有稍微问了一下他们新款的这个成天 GoGo 的定价，那确实价格是有比我想象中的要高了不少。那我这边就先不公布，因为毕竟还没有对外公布，也还没有定下来。那总之就是比我心目中想象的价格，亲民的价格要高蛮多的。那我就最近1-2个月都有陆续跟不止成天我也有跟其他的品牌沟通说，你看这个 Vasana 来势汹汹，髋加膝才$2200，那你们这个髋关节的外骨骼是不是也要想办法让价格变得亲民一点？不然你产品做得再好，功能再齐全，价格太高的话，那能够服务到的对象也不够多嘛。成天的话呢，我是预计应该6月下旬或7月，会去一趟，拜访一下，看一下他们是不是新的产品，有什么样的一个进展，然后价格上能不能有更亲民的一个设定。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也蛮想代理成天科技的产品的，因为我真的是在这个访谈的过程中，人与人的对话，你能明显的感受到他们对于长辈也好，或者是下肢有移动困难的人的这种关心，这种热情。这间公司是一间出发点很正确的公司所以我想跟他们再多了解一下。好，那接下来就是一样在这个广交会看到的这个泰熙。泰熙的话，坦白说，在广交会之前，其实我是对他们的产品没有太多的研究。那在这个广交会的展场上，我们也试了它的1代跟即将推出的2代产品。在我感觉起来，他们的1代产品其实不论是造型上或者是功能上，都和目前我们已经在卖的这个髋关节产品比较类似。所以即使他们产品做得不错，但是对于我们这个代理商经销商来说，同质性太强的产品似乎我们就没有那么强大的意愿去引进了。那我知道可能台湾有其他的同业对泰熙的产品是有兴趣的那或许就让这个其他同业去更深入的去跟各位介绍这个泰熙的外骨骼产品吧。所以说泰熙的话就先这样子。我们以上讲的 Hypershow 也好，中国上海 Vigix 肯进也好，中国深圳，就是以上的所有品牌啦，其实大部分都是这个中国大陆的品牌，不只是中国制造，它连品牌也是中国大陆的品牌，确实是这样子。目前的髋关节也不止髋关节，就是整个消费级外骨骼的产业，目前大部分都是这个中国的一个品牌。但是台湾有没有呢？有台湾的话就是这个福宝科技。那福宝科技其实在我们之前就有联络过对方了，那也是表达出我们想要进入到消费级外骨骼这一块。然后我们有在网站上有看到他们除了医疗级外骨骼以外，也有做这个髋关节的消费级的这个外骨骼，所以去年就有联系。然后今年呢，其实上个月也还有联系。那我们的表达就是说，如果有做出来的话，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联络一下？我们也想要去体验一下这个产品看是不是能够放在我们的这个体验据点里面去同样推广给这个台湾的使用者。那对方也说好。那是刚好是4月中也就是上礼拜那时候我在这个台中的户外展正在参展。那同时呢，在台北的南港其实有这个辅具大展
辅具大展。那我们的同仁有去参观一下这个福宝他们的一个摊位，他们摊位也有展出医疗级的外骨骼，也有展出这个消费级的一个髋关节的外骨骼。那目前得到的资讯是，有切成2个版本就是福宝的髋关节外骨骼有一个是民用版然后有个是所谓的医疗版。那民用版跟医疗版具体的功能是怎么样？因为我人不在现场，所以我就其实不是太了解那当然是功能上应该也是有一些不同啦但是目前听到的价位的话，在民用版的部分应该是4万多那4万具体多少这个也还不确定。那医疗版的话是9万多所以说我觉得我还是要再找个时间更积极一点的去联络一下这个福宝吧去了解一下说我们这个 Made in Taiwan 台湾研发台湾制造的这个髋关节外骨骼与其他目前的这些竞品有什么样的一个功能，什么样的一个特色，那是不是我们也有这个机会去做引进去做导入给这个更多的这个使用者。好，那这个就在等我吧，我一直很期待去福宝去参访一下。好，那接下来还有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可以期待呢？就是海尔，海尔就是那个做家电品牌的那个海尔，没错，就是那个海尔，他也踏进外骨骼了这个领域了。但是这件事情其实我知道已经很久了，但是在上个影片也没有讲的原因，是因为在上一个影片推出来的时候，海尔的外骨骼在我看来很明显就是一款贴牌的产品。好，这个我就不说贴哪个制造商的这个产品，但是它就是一个贴牌产品，所以我就觉得，如果一个原本做家电的一个大品牌推出了第一款外骨骼，既然是贴牌的话，我觉得他们可能没有很用心要做吧，所以我也就没有放在心上但是没想到，就这几个月的期间，他们陆续又推出了自己的 W2 的第一代贴牌的叫 W1 然后接下来的这个叫 W2， 然后甚至有最新的叫做W3 就是 W3 这个外骨骼。那W3 的话，它就完完全全是一个丝膜的产品也就是说它的外观上面就是自己去开模具的自己有定制一下这个外观的，并且我也看了一下他们的这个发布会，确实有做了一些特殊的功能或者是应用了某些这个新的材质应用在他们的新的外骨骼上面。外观上坦白说，我看起来会有点像 Hypershield 的 Ultra 啦，他们的设计语言有点像，但是看得出来他们是有重新设计过的，也算是蛮漂亮的。我们也是很期待啦，看是不是海尔也好，或者是以上讲的这些所有品牌也好，每一个品牌都能走出自己一个差异化，走出一个不同的路。那我们就再陆续的去跟进吧。好，那髋关节的部分，还有一个品牌是之前影片里面也提到了，是来自韩国，号称也是韩国设计、韩国制造叫做 WinRobotic WinRobotic 这个韩国品牌。那时候最惊艳我的产品，其实是他们针对小朋友一直到少年一直到青少年，可以随着小朋友的长大去更换模组、更换零件，可以慢慢变大的一款髋关节外骨骼。因为我们也确实遇过一些小朋友有这个肌张力过高吧导致这个行动比较困难的问题，有这样子的一个需求，曾经来问过我们所以说我们也问了一下这个韩国的原厂，发了2封信那问题是我们都没有收到任何的回复。我不知道是他觉得台湾市场太小，还是说台韩的竞争关系还怎么样的。总之呢，那我们也尽力了，也没办法所以说目前这个 WIN 的这个儿童的髋关节外骨骼，就目前就只能卡在这边。那如果你有很强烈的这种需求，需要这个产品的话，可能再请你再联络一下这个 WIN 这个韩国品牌吧，因为毕竟我们是代理商、经销商的角色，他可能因为某些原因就不回复我们。但是如果您是消费者的话，搞不好他们会更积极一点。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所知道的今年下半年可能会出可能会量产可以期待的这几个这个髋关节的外骨骼的产品。我这边要特别补充一下，最近在这个短影音不论是 YouTube Shorts 还是这个 TikTok 或抖音或者是 IG， 反正是各个平台的短影音，最近有流传的这么一段就是有一个外国友人然后来到广交会，然后见证了中国科技的力量，帮助他重新站起来
让原本残障的人士能够重新走起来了。如果你有看到这个短影音的话，那个确实就是泰西的广交会现场发生的事情因为那时候我也在现场，我也有看到。但是这个短影音部分被夸大了，这个要特别注意因为我们最近这2个礼拜确实有很多客人说是因为看到这个短影音才过来找我们说，他们这个家里面的长辈已经下半身瘫痪了，已经坐轮椅了，已经不能走了，那能不能穿这个消费级外骨骼就能够像影片那样站起来？这个完完全全是一个错误资讯，它被过度的夸张了。如果是下半身瘫痪，双腿都无力，不要说走路，连站起来都有困难的人，是没办法靠消费级的这个外骨骼，不论是髋关节还是膝关节，是没办法重新站起来的。如果要重新站起来的话，您需要的是医疗级的外骨骼，全下肢的这种外骨骼不论是台湾的福宝，或者是中国大陆的成天，或者是其他的所有的医疗级的外骨骼，那个才是能够让下肢整个瘫痪站不起来的人重新体验走路的感觉。那消费级的外骨骼是不行的。那出现在那个短影音里面的应该是2位来自南美洲的女孩子啦。那原本可能是有拄拐杖或者是有坐轮椅，但重点是使用外骨骼，然后最后在走路的那个人本身其实是可以走路的，只是他走路可能比较吃力然后穿上外骨骼以后感觉比较省力那穿上去的这个在走的这个过程他的友人就激动落泪就很感动了，所以这一幕刚好被拍下来。当然是很感动的一幕啦，但是它是让原本就能够走路的人走得更轻松，或者是腿抬得更高，是这么个用途并不是有一些短影音它为了流量吧下了一个很大的字幕什么原本不能走，什么重新站起来，什么让这个下半身瘫痪的残障人士又重新找回什么走路的，这个是做不到的，好吧？这个先稍微的更正一下这个不正确的这个资讯。好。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到膝关节外骨骼的领域咯。那讲到膝关节外骨骼，就不得不说，在消费级领域，第一个推出膝关节外骨骼的这个公司，也就是刚刚有提到的 DNSYS， 在它刚出来的时候，真的是被这个他们的宣传影片给震撼到了。好，然后就感觉真的是可以对膝盖的这个减负有很大的功能，所以那时候也是满腔热血的去跟对方联系，说可能要买样品可能想要做经销，想要做代理但是一样都完全没有收到对方的回复那我后来也发现，其实不止我们啦，可能也有很多其他的公司都给他写过类似的这个产品代理的请求，或者是询问的信件，那都没有收到回复。感觉这间公司就是想要自己做全球市场跟一开始的 Hypershield 比较像。好，既然是这样的，那也没关系，我们就在 Kickstarter 的众筹上面买了一台。我记得这个是去年7月的事情，然后原本预计去年11月要收到货，结果到现在一直没收到货，并且呢，我其实之前在 Facebook 也有发一篇文章去批评这件事情，就是我们作为 Kickstarter 的早期的支持者，还没收到货，我们还在等的过程中，Dancy 这间公司就额外推出了他们跟死亡搁浅联名，就是那个游戏死亡搁浅联名的一个版本。那并且这个版本它的广告就是说，只要你现在付款下周就可以发货。那也确实有一些客人就是买了以后就下周真的就拿到货了然后这件事情就让不只是我，包含其他的在 Kickstarter 上面赞助人都非常的愤怒。就你让我等了那么久，你说生产不出来那算了，问题是其他的这个马上付款就能够收到的这个联名版，这算什么？真的是这样子做生意，真的是很不道德了。然后我们也在这个 Kickstarter 这个留言板上面疯狂的炮轰他如果各位有上去看了，就可以发现他们都把一些对产品好的评论置顶，然后对于我们这些一直没收到货的这种炮轰的言论，他不能删除嘛，幸好不能删除就是他都把它尽量的用那些置顶把它往下堆。但是这就让我对这间公司很没有信心。就如果有一间公司它可以为了赶快收到短期的这个现金而去改这个发货的顺序，那这间公司的售后或者是将来出了什么样的一个有商业承诺的事情，它都很有可能因为眼前比较短暂的利益而忽略了
比较长远，或者是忽略了对原始支持者会辜负他们的信任。所以即使我们现在还没收到 Dentsi Z1 这个膝关节外骨骼，但是如果我收到了，即使产品很好，我也会考虑到底要不要卖这间公司的产品。毕竟有商誉问题的公司，产品再好，可能都无法持久。这个是我们有很深刻的惨痛的教训经验的。所以说 Dentsi 预计啦，我们这个应该是7月到8月应该会收到，那就是我们看到的第一款消费级膝关节外骨骼。好，那好在的是什么呢？因为 Dentsi 这个膝关节外骨骼在众筹上面的成功，所以其他的公司也看到了，所以现在也不止他们在做膝关节外骨骼这个产品了。那接下来我们就会讲更多的正在专注做膝关节外骨骼产品的这个公司。好，那紧接着在这个 Dentsi 之后，我们看到的第二款有膝关节的产品，其实就是 Ascentis 它的膝关节模组。好，那我们就觉得说，那无论它的髋关节模组也就是这个不论这个髋关节模组好不好用，那至少我买的是一个 combo 嘛，是一个组合，他们叫做 H 加 K 的组合H 就是 hip K 就是 knee所以说我们也很期待它的这个膝关节模组。但是呢，就像 Ascentis 的影片以及我刚刚讲的那样，整个 Ascentis 这个品牌的这个造型重量、动力上都是属于比较强劲的所以说如果只是日常走路或者是缓慢的下楼梯之类的一个膝盖减负，那或许它不是那么适合它比较适合那种比较激烈或者是负重比较大然后你也能接受外骨骼本身重量比较重的一个状况才会去使用这个 Ascentis 的这个膝关节外骨骼。好，然后第三款呢是一个叫做 Y Robot 就是这个 Y Robot， 那它的中文叫做原野，那也是一间位于这个苏州的中国公司。那这个品牌我们之前知道呢，是它在美国的这个官方网站上面自己办了预购，那它也有一个预购的过程但是不是透过 Kickstarter， 就是他们自己在官网上举办的一个预购，所以预购的成绩好坏我们也不知道。那因为是预购嘛，所以说我们就没有去参加因为我们比较担心，如果不是在 Kickstarter 上面的预购的话，可能会有无法交付的风险。但是这个 Y Robot 中文叫原野科技的这间公司，大概是3个月前吧，也在这个淘宝、天猫、京东就是这些中国的这个购物平台上面也上架了。然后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这些介绍，其实也都是感觉很不错它的这个膝关节的这个辅助，他们有找了一些 KOL 在哔哩哔哩上面去做这个评测以及分享一个登山客穿着这个 Y Robot 原野的这个膝关节的产品在登山然后自己也发表了一些感言。当然这个感言有可能是因为是商案啦，是业配，所以多少可能有一点偏向这个厂商但是因为这个博主他本身就是一个登山客所以我就觉得说应该也就算可能有灌水或者是夸大，但是也不至于到太夸张的程度所以说我对这个 Y Robot 的膝关节外骨骼也是很看好的就是 Y Robot 他们的膝关节外骨骼目前有2个版本，那价格分别是$1699以及$2199换算成台币的话就将近是53000跟7万的一个价格。那在我看起来就会觉得这个价格确实比我想象中的要来的高的非常多所以说我们一直没有买样品来测试。那没有买样品还有另外一个原因，也是因为其实我们有联络过这个Y Robot 这个厂商这个品牌，表达我们有兴趣想要在台湾做代理做经销的这样的一个意愿但是他们给我们的这个条件就非常的严苛啦简单来说就是如果我们卖的 Y Robot 的产品，我们就不能卖其他品牌的外骨骼产品。那我觉得这对于我们现在来讲就是一大冲突嘛，毕竟我们现在就已经在卖 Hypershell 跟这个 Vitrix 的产品了。那你说未来就是说退一步讲，他要我们不要卖其他品牌的膝关节产品，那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风险那搞不好人家这个有做得更好的膝关节产品，那我们受制于这个合约不能卖所以说一直在这个合约上面有一点卡住。那我们是打算6、7月的时候
去苏州去拜访 Y-Robot 这间公司，去现场去体验一下到底他们家的这个膝关节外骨骼这个产品是不是有他们讲的这么厉害？好，这边也可以顺便一提，目前在这个膝关节外骨骼产品做上按摩功能的就是这一间它是标榜你可以用 APP 去启动一个按摩功能所以说让你爬山爬累了它还可以这个大腿跟小腿这边抖动去按摩你的肌肉这算是一个比较奇妙的小功能。OK， 那就是原野Y-Robot 这间公司。然后接下来就是还是又提到了 Vasna，Vasna 就是我们在讲髋关节的时候就有提到的那一间。那一间呢，虽然它是做这个髋膝一体的，目前也只能把膝关节拆掉，单穿髋关节。但是我在想，或许有一天它就是会有膝关节单独的一个产品出来不过所以说我也把它列在了膝关节产品这一边不过这个只是预测那我们就接下来再看它怎么样发展吧。好，那膝关节的部分就大概到这边为止。这边也可以再跟各位分享一些其他外骨骼品牌的一个状况比如说 Mogo 也就是之前大概1年前吧，声量也蛮大的，就是这个始祖鸟加拿大的这个始祖鸟品牌呢，其实始祖鸟现在已经被中国的安踏收购了，所以说它也算是母公司是中国公司啦，但是始祖鸟仍然是一个加拿大品牌。它跟一个团队叫做 Mogo，MOGO， 这是一个前 Google X 这个部门里面出来的一群人合作了一个叫做 SKIP 的一个膝关节外骨骼搭配始祖鸟的长裤的这个组合。那当初是搞得沸沸腾腾的，因为又是前 Google 成员，又是始祖鸟感觉是一个强强联手，然后也算是最近的一个唯一比较偏这个美国或者是加拿大这边研发出来的一个膝关节外骨骼吧所以说有这么的一个声量所以说之前在 YouTube 声量是蛮大的，但是呢，由于它的定价应该是4500还是4900美金，所以这个价格非常的不平易近人。那再加上我没事就会点他们的官网，看他们的生产进度到底是如何，到底量产了没。然后我发现他们好像是采取这个小批量定制的模式，他们并没有要大批量的去生产去铺货，而且发售到现在已经有陆续有交付咯，也就是说成品应该是已经有交到一些使用者手上了。但是目前在这个线上的社群平台，完全我还没看到有任何一个使用者出来拍所谓的分享影片像我们这样子的分享影片，那我就会觉得这间公司进度有一点不妙，所以我们就再观察吧。好，然后另外由于这1-2年，由于这个 Hypershield 的成功，恳亲的成功，所以中国大陆那边确实还蛮多在做髋关节外骨骼的这个品牌我们目前知道的就有世鹏、有优龙以及其他我没提到的但是就是确实时间跟精力也有限啦，那我们也不可能无限的去代理所有的全世界的这个外骨骼品牌，所以我们只能挑我观察到觉得有点特色的所以说这个就可能不讲太多不过最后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发现最近来的客人除了髋关节跟膝关节可能需要帮忙以外，还有一个好像大家蛮容易忽略的，就是踝关节那你说踝关节要干嘛呢？其实踝关节在我们走路的时候，尤其是比如说我右脚要蹬起来的这个瞬间，其实脚尖向下用力这样子往下压的这力量其实也还蛮重要的然后我们也发现有一些客人确实是他脚能够抬，但是他的脚底板是不能做上勾跟下压的这个动作的那确实有一个美国的品牌叫做 Dephy 吧 DEPHY 做了一款踝关节的外骨骼而且我记得今年的 CES 他也有参加成品已经做出来了，并且他不是只卖踝关节外骨骼，他连鞋子一起卖你也就是说你要买他的踝关节外骨骼，就要同时买一双鞋子然后连同这个一起穿，然后就可以在你走路的时候帮你做一个往下压的动作，确实是蛮妙的一个体验啦但是也是由于它的售价我记得也是3000美金以上吧具体多少我再查一下，再打到这个画面上面。
也是一个不平易近人的一个价格哦。再加上好像有踝关节问题的人，并没有这个髋关节跟膝关节来的这么多哦，所以说目前的市场需求我这边还没有收到。但是如果之后有这样子的一个需求传过来的话，那我也考虑会去买一个这个踝关节的外骨骼来尝试看看啊。但是话又说回来了，这个 Davy 的这间品牌这个公司，是一个目前看起来是一个美国品牌啊，可能也是在美国制造哦，或者是中国大陆的元件到美国去组装的。总之它的这个美国的成分还是蛮高的，所以导致它价格比较高。那我们就觉得说，如果踝关节这个东西确实是有市场需求的话，或许在未来的1年、2年内，也应该会有其他国家的这个品牌会出现。OK， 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次针对这个外骨骼市场概况的一个更新。最后做一个总结吧，就是说，今年我们看起来髋关节产品都相对的比较成熟了啊，毕竟一开始是先从髋关节外骨骼开始做出来的嘛。好，那下半年的话呢，可以期待许多下一代的髋关节产品啊，也就是 Hypershield 的第2代，或者是肯沁的Pi 6啊下一代，那以及膝关节的产品应该也是在下半年会陆陆续续出来，所以如果你是这个膝盖痛、膝盖有问题需要做这个动作，需要做辅助因为我在展场上发现很多人穿上髋关节外骨骼的第一件事情都给我深蹲。我说抱歉，这个髋关节外骨骼对这个动作是没有帮助的但是他们都很喜欢用这种跳啦、蹲啦来测试那个是膝关节外骨骼能够发挥实力的地方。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啦，那就欢迎再关注我们瑞德。那如果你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殊的需求想要问哪一个产品符不符合你的需求，也欢迎联络我们这个瑞德秩序。然后另外再说一下，我们在台中跟这个高雄的经销商目前也都有 Hypershield 跟这个 Bitrix 的这个外骨骼了。然后我也在不断的鼓励他们未来加入到这个消费级外骨骼的这个推广的行列之中所以说如果您是在中南部的话，也可以联络我们台中的这个五象电竞在这个台中龙井区，以及高雄的这个瑞里瑞里是在左营。好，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我是凯波，拜拜。